现在又转到傍晚的潮水，我已经到达海边，下面已经有人在赶海了，我也赶紧下去喽。刚下来这边就发现一条小石斑哦，这个速度你看，穿溜的特别快，有没有看到？一闪一闪的，这个太小了，好可爱哦，还是一条红斑，你看值钱货。其实个头太小，我们不能带，去吧。看一下这个海蛎螺，伸展了它的那个触须在挪动，给你们近距离看一下，不知道这样拍能不能看清楚。它现在要开始走了，你看，紧紧吸附在这个石头上。我要下手喽！它这个特别敏感，你一碰它就缩进去了。哎呦，对不起了，给你带散了。这个海蛎螺长得有点奇怪，两边脸长得不一样，一边黄一边白的，你看，黑白脸谱，带走了。你们看，刚刚经过这边，又一条小石斑，没看到？今天是石斑鱼儿童节嘛，你看。小宝贝，哇，也是一条红斑，可能刚刚那条是一伙的，一直出来玩耍的。你看放到有水的地方，我们继续往前了。可是今天我特意带了抄网出来，因为前些天被那个鳗鱼咬了，网友们也特别关心，叫我说赶紧带个抄网，注意做好防护措施，万一遇上猛货了。用这个抄网是比较安全的。这边公背着婆啊，你们看，你看一个海蛎螺拖着一个赤螺，紧紧背着挨着。以前我镜子餐戏里面说，这种情况叫做公背婆，给它一起带上了哦，我们就不拆开它了。这个雨鞋漏水，踩进水坑。整个雨鞋都灌满了水，你们有好的牌子的雨鞋推荐我买一双。哎，哦，哇塞，吓我一跳！你们看，哇，天哪！哇塞，天哪！一只龙虾躲在这个石洞里面，我们中华锦绣大龙虾，你们看，哎，奇怪，你们看，它这个少了个触须。哇，估计是跟别人打架斗殴，被人折断触须了。把这个石头都搬起来，这个龙虾别小看它，特别有力哦。这个头不错，差不多有个4两左右了哦，可以。龙虾在我们这边已经100多了，给它带上了。哇塞，天哪！刚刚那个石洞底下游出一条，你们看，哇，这么大，伸出一条那个。红龙，我们这边说的那个土龙，哇，这个目测一个200公分长了。我上次被那个鳗鱼咬怕了，现在都不敢下手。我找准机会按住它的7寸。不过像这么大，如果按住它的7寸，它肯定那个会盘住我的手臂。看它气势汹汹的样子，有点下不了手。我以为说要等待机会，天哪！现在这个水涨进来了，等不了了。我用这个抄网直接给它，这底下石头又太多了，我下不了手。哎呦，来吧！我现在给它蛇道按上去。要我帮忙？啊？这个很凶啊，这个不能徒手，你没戴手套。上面一个游客说要给我帮忙，因为他没戴手套，是不放心，因为这个特别凶。哇，海水涨进来了！哎呦天哪！哎，哇，好多人都过来围观帮忙了，太凶了这一条。哎，哇，你看现在你要小心，它会咬人。这已经盘成一团，我这个抄完了。啊，行了。啊，那有点滑，有点。哎，小心手，它会咬的。哎，等我在这边。哎呀！会咬的。哇！终于成功了！哎呀，感谢你们，真的。刚刚多亏那几个游客帮忙，然后才把那个红龙给制服了。
现在准备回去了，然后今天这些收获也能给我卖个200-300块。现在赶紧回去改善下午的市场哦。现在已经上岸了，准备回去卖鱼了。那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边，喜欢瑜伽妹给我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